你以为孤已走投无路？可笑至极。统领天下唯有力量。
速战速决。好，前往战场。吾父位高权重，赐幼吾便对其无比敬仰，可他却不顾父子情谊，狠心将吾过继伯父。与阿蛮相识，使吾几近相信情谊之珍贵。可当大火摧残都城之际，众人悉数各自离去，又一次粉碎了吾脆弱的念想。至此无所能依靠者，唯此红光所蕴含之力而已。谁知纵使奋战之红光熄灭，却仍然不敌。真正的情谊，竟是如此强大，如此美丽。谢才行啊，阿蛮，好蛮啊！快向天下展现情谊的价值吧！蛮主，化为天上之星，看着我曹操吧。派人全数回收藏于此地的丹药，余下的便拜托了。